杨毅专玩西部，勇士厉害，火箭不厉害吗？距离新一季 NBA 开打还剩最后三天，有朋友说了，怎么还不说新赛季的事儿？怎么还不分析啊？分析啥呀？不是说已经大结局了吗？世界已经把下一季冠军和三连冠、五年四冠的王朝册封给了金州勇士，谁与争锋，其他人都只是垫脚石而已。哼，我怎么不信呢？我既然出来说了，就要说出点不同的意见。我斗胆说，金州勇士在西部之巅遭遇的挑战不会比上一季小。勇士是厉害，可火箭也厉害啊。勇士在这个夏天以一份500多万的合同乘虚而入，掠得全联盟头号中锋考辛斯。一是考辛斯受伤后错误判断市场形势，导致自己无路可走；二是勇士将帅团队氛围的魅力所致，库里、汤神、杜兰特在三杆外线历史级长枪的威慑之下，在篮下再加一尊重炮，以格林为内外之桥，勇士的阵容实在让人炫目胆寒。当年凯尔特人名宿哈弗里切克曾经留下千古一段，勇士巧取考辛斯可以称得上今夏最佳卡段，但如果要衡量今年夏天的管理层操作水平，我仍然不会把勇士列在火箭之前。勇士能得到考辛斯，运气成分也不小。他们在这笔签约上得到大量关注，是因为他们和考辛斯仿佛塑造了击碎赛季悬念的灭霸形象。和勇士相比，火箭总经理莫雷的操作是无声无息，但针针见血，饼成了莫雷一贯的风格和水平。回头看，火箭在这个夏天之前面临的艰巨任务，他们要继续挑战勇士，继续争取在常规赛领跑，因而拥有季后赛主场优势。在阵容上要完成四个方面的补强。第一，阿里扎远走菲尼克斯，挣钱去也，天要下雨由他去吧。但阿里扎的 3B 风格在火箭体系里非常重要，火箭必须在合理的工资范围内找到人代替他。第二，火箭上赛季第二阵容常常纯粹以小阵容应战，他们需要在不损失速度的前提下补充第二阵容的高度。第三，第二阵容需要戈登之外的稳定得分手。第四，火箭需要哈登、保罗之外的第三后卫，能够给保罗在常规赛期间更多休息，确保他在季后赛的体力和健康。苍天，全都完成了。惊喜不惊喜，火箭今夏最受关注的引援毫无疑问是安东尼。球迷和媒体的视线永远跟着球星走，安东尼就是安东尼，他拿着240万底薪也还是会得分。但火箭的另外三个无人谈论的引援其实在战略意义上胜过安东尼。莫雷从灰熊前来悍将詹姆斯·恩尼斯三世来代替阿里扎。恩尼斯不像阿里扎那样能用长臂不停缠绕，但他有出色的素质和对抗，球风走刚猛一路。如果说阿里扎是以柔克刚，恩尼斯就是制硬之刚。恩尼斯能扔吗？他上季在灰熊场均三分球出手只有 2.1 次，命中率 33%。可别着急，那是在灰熊，来到火箭，在哈登和保罗的创造之下，在德安东尼的鼓励之下，他轻易就能场均出手三分五次以上，我猜他的命中率会有明显提升，让对方不敢放空他。这个阿里扎的替代者本赛季工资仅仅162万，也就阿里扎在太阳合同的十分之一。送走安德森，莫雷从太阳拿回了马基斯·克里斯和布兰登·奈特，一个中锋，一个后卫。克里斯是2016年第八顺位新秀，这个顺位展现了他的绝对天赋，身高臂长能跳，移动速度极快，那在太阳为什么两年打不出来，第二年还不如第一年？我一说您就明白了，太阳没好后卫呀，太阳没人挑饼啊。这克里斯基本就是一个再瘦点的卡佩拉，就等着来火箭吃饼呢。克里斯的到来将让火箭在需要时保持住第二阵容的高度，同时完全不用改变他们从一到五完全换防的防守策略，因为克里斯像卡佩拉一样也能追后卫。布兰登奈特上赛季在太阳因为伤病只打了五场首发，各项数据退到职业生涯最低，太阳对他不满意，要是满意也不会换他。
大伙儿也对他不满意，但凡事的满意不满意，称职不称职，都在你的评判标准上。你总用奈特在雄鹿时期场均18分5次助攻一个准明星球员的标准来衡量他，你肯定不满意。可是以奈特的水平，如果作为保罗的替补，实际上是火箭的第三后卫，每场打10到15分钟，在过渡时间发挥作用，你还会觉得他不称职吗？你会不会觉得把奈特这个水平的运动员摆在这个位置太奢侈了？看，这就是我说的，火箭在悄无声息间完成了他们需要的在所有短板的补强，迈向和勇士的下一次决战。在上赛季开始时，我们曾经说过，唯火箭能与勇士一决。在这一季，西部巅峰的轮廓更加明显，以马刺为首的西部群雄整体实力明显下沉，詹皇在洛杉矶羽翼未足，让勇士面前仅存火箭一个真正的刺客。各位请注意，我并没有说勇士肯定会输，谁敢说呢？那是勇士，我只是在讲述火箭夏天操作的出色和他们的战斗力。同时我想表达的另一个观点是，勇士加入考辛斯的补强是有疑问和不确定性的。第一，考辛斯可能直到赛季后半段才能复出，这个级别和能力的运动员加入阵容和外线之间肯定要重新适应调整。第二，考辛斯是联盟第一中锋，但他的特点其实不像奥尼尔那样吃定篮下，而是更喜欢结合球从外往里打，打法容易和外线位置重合。第三，考辛斯在防守上能不能跟上，特别是在和火箭不容眨眼的系列赛里能不能跟上也是疑问。而火箭的所有补强都是技术特点符合球队需要的角色球员，他们清楚自己的位置，他们生长在超级明星们的能力之上，对火箭原有体系打法没有任何改变，完全是加强。这种补强问题最少，效果最直接，磨合期最短，目标最明确。相比而言，最不容易让人满意的还是安东尼，但那不重要，因为到了火箭，他的角色已经不是超星了。那我说了半天，谁更厉害？有结论吗？没结论，这就是结论啊。在赛季开始前三天，距离明年西决还有7个月时间，作为一名篮球评论员，我不会现在让你们别看了的。